说这有很多人在 check in 和 check out。这个电梯超级快，走一层不到一秒钟。到了我们的房间了。哇，这是什么啊？小螃蟹耶！来看看外面的风景。蓝天白云，碧海粉花，太美了。我的娃已经待不住了，他饿了，我们要去吃饭咯。这是一个大床，还有大镜子，水和小吃，洗手台，还有一个特别大的浴缸。吃饭啦！Thank you. 各种好吃的面包，生鱼片、寿司、螃蟹腿、大虾，里边还有甜点，各种好吃的蛋糕，拿一个小慕斯杯，这有好多沙拉。已经拿了好几盘子回来了，哈哈哈哈。我们在一楼的餐厅吃一顿自助午餐。小宝宝，好吃吗？拿了好多好吃的海鲜，为小宝宝准备了可爱的宝宝餐具。小煎饼来游泳，人还挺多的。这好了，现在要准备去游泳，它是金沙的那个著名的网红打卡。湖边泳池的边边啦，可以看风景。这人还是挺多的，几乎池边都满了。水很温，很舒服，就是人多，杂质比较多。坐外面的电梯可以到一个莲蓉。这条路是直接通往滨海花园的路，从这儿可以直接看到我们的酒店。东风，我们今天在这个顶上游泳来着。我的娃累了，我们就回酒店看这个灯光秀了。想拍照的宝宝们，晚上来游泳池是个不错的选择哦。